比较广啊。认定天然的啦，人工的话都变平了。山的下面就是天然的。来不及许愿了。我妈妈说许愿都要很不要乱说。你看上面那个，它只要有一颗是白白的，然后尖尖的，你看这颜色。那就是正在种乳石啊，那个碳酸盐呢、啊？对啊。哦、反光之后产生的。钙都在上面。对啊。因为它是水，如果是下面是陆地的话，就是下面刚好有另外一个钟乳石。哦。因为下面低，然后上面这样子沉积。然后就变成一台。哎。嗯、这没那么夸张，这是水啊，这个水会把它带走啊。这个是那个这次没带扇子出来是有错的。那长得其实。